洗衣机如果只看性价比，2025年有哪些机型值得我们关注？预算1000到2000元的啊，建议看一下小天鹅的 6XR17这款机器。这款机器主打呢，就是帮你把有限的预算呢全部花在了刀刃上。国补之后啊，1500元左右的价格啊，就给了你在这个价位段很少见到的智能投放的这个配置，能够帮你把洗衣液自动根据衣物的重量进行适当比例的投放，它能够减少洗衣液的一个残留，而且它1.08的洗净比啊，在这个价位段的洗衣机上啊，也算是还不错的一个数据了。同时，它的除菌方面不光支持95摄氏度的一个高温煮洗啊，还配有这个银离子和紫外线杀菌。相较于这个价位段其他机型来说呀，就是它在洗净比差不多的情况下呢，洗衣服会更加的省心和健康。低预算的小伙伴建议考虑一下这款，预算2000元到3000元的建议考虑一下石头滚筒洗衣机 Z1。这款洗衣机绝对是石头今年用来吊打友商的。至少它有3个技术是在这个价位段的机器上很难见到的配置。第一个，那绝对是他家的慕斯洗技术，它等于是将洗衣服前的步骤进行了预处理，先把洗衣液和水以及空气充分的混合发泡，让洗衣液变成慕斯一样的质地，然后再加压，随着滚筒的转动，均匀的喷洒到衣物上，让活性因子能够更好的深入衣服纤维的内部，配合这个530毫米的大筒径摔打，直接把洗净比干到了1.2，省时省水，还高效去渍。第二个优势说起来就比较的抽象就是它家的核心技术之一——全域金控算法。众所周知硬件软件做的再好没有算法灵魂的注入，也只能停留在好用上，和其他家的产品呢拉不开差距。而好用和智能体现在这台机器的方方面面你比如它这20多种洗衣模式，你想怎么洗就怎么洗。要多少的水温，几次的漂洗都可以在手机上直接设置它甚至支持洗冲锋衣瑜伽裤这些特殊材质，这些呢都离不开它算法的实时调节。第三呢，就是它整体的一个科技感，新家买它包有面，超薄屏嵌的设计，门屏一体能够完美嵌入到各种柜体当中，搭配上触控全彩大屏，交互感拉满了。此外还有光子水除菌系统，双路智能投放，羊毛洗涤滤标。这个价位段能给你这么多，毫无疑问是吊打同价位的王者神机。预算在3000到4000元的，可以看一下小乌梅 2.0， 同样是非常有看点的一款洗衣机，去年也是京东双11的 top。这款洗衣机和前面的石头滚筒 Z1 一样在洗涤前也是做了一些小巧思，搭载的是小天鹅家的超微浸泡技术。它能够产生很多小的气泡穿透衣物的纤维，深入衣物的内部，靠这个气泡破裂的力量去除污渍。而且呢，它支持冷水洗这点呢也是比较特别的，能够减少衣物的掉色。它也是一个535毫米大筒径的设计，它的洗净比呢，在小天鹅的机型当中呢，已经算是不错的，来到了1.1。除菌方面呢，是银离子除菌。然后呢，也有羊毛滤标支持智能投放，而且这款机器也是支持600毫米深的柜子进行屏嵌的。传统洗衣机品牌的这个价位段它算是配置很丰富、性价比很高的机器了。本期性价比洗衣机推荐呢就是这么多了拜拜。